这部车有异响，上坡跟低速的手没力，那我们就用这款加长薄壁的套筒，把这个皮带这边拆下来检查下，看看到底什么问题。前面拆减震是为了好拆里面这颗螺丝啊，你们觉得拆减震更简单，还是拆壳好呢？这个皮带这么紧，看着就不正常。这里都磨没了，普利珠也磨得就不成形了。